动标题绘声绘影假反黑韩立场，企图增加可信度。31号上午，网络论坛出现恶意谣言，说高雄市长韩国瑜坠楼轻生。离谱假消息充斥论坛，还在不同版上同步出现，全出自同一个昵称 swing 1221的犯罪者假账号，荒唐言论，网友热议劝告不要拿别人的生命开玩笑。虽然这个账号 IP 位置出现在加拿大，看似跨海恶意黑韩，但仔细比对却能发现 IP 位置游走在加拿大跟美国之间，被爆出根本使用跳板软体，这却成了刑事局的推脱之词。 IP 位置在国外不代表这个东西不能顺藤摸瓜，苏贞昌丢笔事件，刑事局就可以主动侦办，此一时彼一时，双重标准，国家机器只是来做政治斗争吗？反观绿营，但凡被黑被影射，刑事局却是积极主动侦办。总统蔡英文堪灾便出巡，被造谣装甲车荷枪实弹，阁揆苏贞昌扔笔风波，还有总统府秘书长陈菊被影射熟识私烟案特勤，通通抓得到，而且还能在48小时神速破案，这回岂能两手一摊？我们对假新闻假讯息不但深恶痛绝，而且我们大家应该千刀万里追，不分男女，共同来打击假新闻。我看到那讲，别使讲着人的性命，别使就抓别人死。我刚刚才跟市长通过电话，那他整个人就是还是活跳跳的，生龙活虎的。对于这种没有是非的谣言呢，我们确定会提告。黑韩黑到没人性、没是非，恶意散布不实谣言，韩国瑜竞办硬起来，爱与包容不是没有限度。选举不要选到没有人性。记者陈嘉伦、何慧荣台北报道。